这个我想说是，我刚刚一再强调，这是第一步。对，确实，7月它成型了，我们也就跨出了这第一步。是。好，那我们现在接下来要谈的，就是刚刚我们开宗明义所讲的，我们执行长说，才半个月前呢，台北股市1500亿的交易量，那算是平常量啊。对。2000亿以上的才叫才叫所谓的大量，2500亿以上的叫巨量。对不对？怎么搞的？对啊，每2个礼拜就缩掉。每2个礼拜萎缩到700亿。对。而且更扯的是，我们那些电子股，他们的订单已经接到8月份了，这都已经是事实了，股利也发了啊，这个那个股东会啊，到处都在开了，对不对？利多利好啊，通通都出炉了，都来了，我们反而下降。对。而且没有撑，有点量缩到让人觉得很奇怪。对，而且一路下杀了，没什么撑，对啊。对啊，没有什么撑啊，对不对？别的我刚刚提到的，基本上这段时间国际股市几乎都是这样，除了上海股市以外。对。这有2点，第一，美国的国债现在上市了。他那么多那个几千亿、上万亿、上兆的那个国债要有人买呀。对。要抽资金。对 ，GA 国际那个就是国际8大工业国家组织的财长会议是之前，他们就已经在炒作。第一个炒作什么？炒作美元的汇率，国际汇率。对。第二个就是国债，包括美国的、欧盟有多少个国家你自己算？都这样。对，欧盟还有澳洲的。对。那个债券利息居然高达4-5%耶！对。但是它当然有很多绑约的条件，对不对？所以很多资金不光是台湾的资金，对国际上很多资金都流进了汇市，跟债市。对。我们大家都知道，这个你只要在股市投资有一段历史的，大概都知道，债市一红火，股市就下去了。对。因为你就这么多资金。对不对？但是毕竟债市跟股市它的评比，它是有一定比例的，对不对？这些资金我们也不要担心说是去了就不回来了，那是不可能的。这些国际热钱他们是聪明得很，对不对？他们继续炒汇也就是炒这一阵子，现在美股又开始下跌，现在美股又开始下跌了，对不对？它美股一开始下跌，它无利可图了，它就往回撤，它就往回撤，它就进入哪里？进入各个他们认为有利可图的市场，特别是新兴市场。如果是进入新兴市场的话，那它就一定会回到台湾市场。因为台湾的资本市场在新兴市场的权重比例非常高，非常高，所以它只要是进入新兴市场，那台湾绝对吃得到这一口，跑不掉的。这个是资金面。但是台北还有一个比较复杂的，就好像刚刚我们执行长开宗明义就点破了，就为什么这2个礼拜这么多杂七杂八的事情，放出来了，然后又出来澄清，你有没有感觉到好像是刻意？对啊，你有没有感觉到好像是刻意的？其实不止两岸的新闻啊，产业的新闻也都是这样，都乱放。对，都乱放消息，对，配合媒体都乱放消息。对，然后当事人那个受到牵连的，然后就跳出来澄清，对不对？连公司也都是这样。对，然后搞得刚开始是搞得股市投资人七上八下，现在弄得好，既然你们这样子放话，那我就先退场观望了，对不对？你记不记得我个人的研判，还有我所了解到的？我们马政府，我们刘兆玄院长曾经说过，那时候涨到6,700的时候，他说台股涨得太快。6,734就讲了，对不对？他始终这样子讲，对不对？然后我们很多那个他讲完以后，你记不记得在半个月前，也就是上个礼拜2，当天凌晨道琼收盘的时候是大涨200多点，台北股市开高100多点，然后跳涨到快200多点，然后突然下杀，特征组
带了50组的检察官去搜查太子建设，对不对？搜查2家建设公司，对不对？结果跟秦美，对，从那开始一路台北股市到今天，对，剧烈震荡，然后慢慢你发觉量越来越缩，对。然后这段时间我们政府官员说了一些什么话？有一句话。他们说什么？我知道这个是在这个政府是在刻意在压，对，刻意在压，然后他们的资金全部都抽走，对，包括外资流出是为了炒汇，对，我们说实在话，对不对？然后这一阵子，国内的投信法人还有自营商全是买超，到今天来讲都还是买超，对不对？然后政府的照理讲这种完全不符合市场运作的这种事情发生以后，你4大基金你要进场啊，你国安基金你要进场啊，结果他们不但没进场啊，反而还抽腿，对不对？所以造成这个行情一路下压，现在好吧，现在跌破6200了，在技术上来讲，跌破6200，大家就开始观望，对不对？现在一定要爆量出来，你没有量，没有人，散户是不可能进场的嘛，对不对？那现在情况就在这里。在这半个月当中，有很多这样那样的流言蜚语，我们现在都不去讨论它了。但是有一点，我们必须要拿出来讲。就是金管会主委陈冲，他在立法院的时候答民进党立委问，大陆的主权基金，也就是所谓的中投，2000亿美金的规模，买下台北股市都可以了，万一人家来买台北股市怎么办？他的回答是，大陆的主权基金不能购买台股。他这句话，他说出来听到我耳朵里稀松平常，但是没想到那一天，因为他这句话又造成翻黑，又由红翻黑，大陆资金是不是不来了？第一个反应就是这个样子，是不是不来了？对不对？我为什么没有感觉？因为我知道，我知道他这话说，他有说等于没说，因为不光是台湾，很多地方都不容许某些国家的主权基金来买我们的东西，这都有限制的。主权基金因为它的政治色彩过于明显，你晓得的。但是我为什么这一点，我在这里我要跟执行长跟我们那个掌握时机赚大钱的这个线上的朋友们，特别提出解释的是，我们金管会所开放的大陆资金陆资，从来不是主权基金，我们是 QDII， 开放的是 QDII， 请各位朋友听清楚了。QDII 是什么意思？是指说在中国大陆经过大陆财政部门核准的基金，投资的基金，投资型的基金，以及那个证券公司的资金，那个可以对外进行投资的，那个叫做 QDII。而我们开放的9档，这9档它的总金额大概是100亿美金，100亿美金啊。那他们的预估说是刚开始进到台湾大概是1/10，所以是10亿美金。所以他们说开放入资刚开始也只有300亿的规模。其实这个我倒是觉得这个我们不必去深究它，那是不可能的，因为我告诉你了，不可能只是这些。你有万达克讲过，你入资只要一开放，那就是如水银泻地，无孔不入。那就是我跟你讲好，那后面的绝对是越来越多的，而且那个速度会让你无法想象的快。但是重点是，我在这里要提到的是 ，QDII 我们政府开放了9档，9档啊。然后还有另外2种资金，他们也是开放的。请你听清楚，这个就是所谓大陆的散户资金。第一个，我们的上市公司在大陆的上市公司，现在很多台湾的上市公司在大陆也挂牌，或者是在大陆有投资的，它即便是没有挂牌，但是它有投资的，它有投资的，你好，我举个例子，你